来这东西啊，这东西啊，你无搞，你去菜市啊碰无啊？哎，你去菜市啊碰，其实我讲事实话啊，我若话来介绍你若卖啊无买，你去外口你嘛袂买啊。 你嘛袂即个袂买即个物件，因为即个物件讲真诶，我拢袂比别人较俗啊济啊，你都无出手啊，你哪有可能过去外口较贵啊？你搁出手咧，无可能嘛吼！这东西啊，这上关卡，这傻傻俩，车顶安尼俩，这也无啥。哦，这东西啊，上关卡买一只，遮水，这菜只台一只过600块咧哦，我袂解好笑。海产大只炒起来过1000块啊！好来，我招只啦，好无？想要食人可以开1000块好无？1000块，1000块落好无？1000块，1000落啊！ 来上面食冷食啊，1000块哦，冷食啊1000块哦，这毋是讲我要卖零贵，因为这个物件本身我咧捡得足贵的，啊这本身就贵啊，1000块上面食1000块，1000块啊，这冷食啊食袂啊，飞机上面靠丢迄拢免吃啊，因为这上关口的，大家试食看卖啦，我先卖花济，有人无做济，我先卖花济，400了，互你试食400块了，400块了，400块，先试食看卖，紧来啦，400，这要嘛免400。 来400块，这一条200你免输过啦，东西啊一条这大只卖你200块，哎呀，哦加货卖啦，加货卖。来400个要吃无？后边咧，过来吃，400个要哦，拢有摕到物件吗？哎呀，这东西啊上好食的哦。来500。400拢有啊，好有咱就收啊。来我边边啊。这无咱就收啊吼，紧就好，来400咯，400个要哦。阿姨你还未摕到吗？有啊。那家姐还没摕到。 你还没拿到吗？有啦，伊摕后壁啦，摕后壁啦，伊个拢摕后壁。啊，东西啊，剩只30，够人食袂了，想要买一只啊？才剩5、6只，够人要买一只，200了。东西啊，来买一只，等你炒你就来啊。有要买一只无？无要紧，咱剩只尔，4、5只。有啊，好啦，有啊，紧吼，安尼我甲收起来了，我甲锁起来了吼，迄拢莫免讲诶，欢喜就好。来，迄个制作，迄个我来火车站看见，哦，这落天逐个食火车站从适合的，看起来就看这啦，啊。 鱼翅鲍鱼风味，迄个佛跳墙吼，这用我烧就做好食啊。哦，这个天多，我是要出来有多新闻有小可说着啦。讲这两天小可会反冷啊，佮减落一点点啊吼。好来，啊这个天食这个上适合。有当时啊吼，这一鼎顿的有无？你会当啊吼用我烧，啊你去买一寡火锅了。 哦，买一寡火锅来用哦，胃口就6、7个大人要食拢有够啊！哦，来4个人客，卖少哦，餐厅煮一鼎800，要煮500，唔免啦，4个落啊，来开200落啊，这简单落，来200块落，来200块落啊，好，来200落啊，来200块佛跳墙200块落，200，100块敢好啊？反正100好啊，客起阿姨你生气，阿姨要变面啊，哎，囡仔客起来吼，哎，对面手拢起来啊！来，这100这个，你们虾卷100块拿钱的举手。来，虾卷100的提钱，来，我甲你叫去后边，来，100咁，最后这包100送去。咱若够有人提钱，无摕到物件，7个对啊，啊，你包7个嘛？pan。 啊，7个对，啊，这包20条100上面食100块，20条虾卷100块。来，谢谢客人抱歉。啊，这迄个风味，迄个鲍鱼佛跳墙无人要啊，若无我就收啊。一包200块，这2公斤的，毋是2大斤的哦，200块要啊。最后搁一包上面食200块咯，200搁一个好无？200块佛跳墙好食哦，200块拢有啊吼。来，谢谢，啊无你甲下伊这后壁落啊。来，谢谢。啊，恁迄个人给我请教者吼，你有要点菜无？来，你买家己 OK。 好，话头我是讲，我买加剩一寡恁买落啊，吼，我本来炸2手，啊有一个人客，到了，人客有买1手无？我甲人客好笑哦，你甲无好啊，袂好笑的，我嘛是问到伊要买1手啦，吼，来，啊剩只俩，真正比土腿较好食，用煎的落啊，烧一寡盐吼，这个烧盐无好来，想要食的人客来。 买家己，你当去菜市啊问1斤拢鱼啊卖300几块，吼，这买家算好鱼啊一种，吼，有足侪人捌听过买家，你甲试一解看嘛，这个鱼啊袂输土兔鱼，吼，我毋免500，毋免400，300了，吼，300块，你甲想我阿多迄人家谁甲买1箱，伊毋捌买过，伊敢买1箱，好食伊毋才会买1箱，恁人家嘛共款啦，你食着无好食，你敢有可能买1箱？无可能啊！来300上面食，大家试食看嘛，买家己好无？来300块落，来300块落，来300块买起来300块，吼，大家试食看嘛，剩只一罐罐我先甲卖掉吼，来300块买来无？ 马家鱼、买家鱼啊吼，300块尔。来300落，300块落，来300搁一个好无？300块。来我2个。等我开始尔吼，300落，300块吼。来，你食了若无比土腿条好食，你其他嫌我啦吼。来，你看啊这迄个较早啦，即摆无法度啦，即摆无法度，因为即摆时代吼伤进步啦。你较早一寡人毋知影无？你有拢听人讲要买家鸡土腿，哦。
明白？迄个马家鱼加做土腿鱼，无足侪人安尼讲，就是即个鱼也袂输土腿鱼，啊，大家食了毋知影当做土腿鱼。啊，即摆咱袂去骗迄啦，咱实实在在，啥物物件我介绍啥物，这马家扒足甜的啦，几个人加？你信任我好无？真正好食啦，信任我啦好无？我会去进来就有原因的啦，这拢送恁啦好无？因为我春节尔啦吼，啊，莫搁伫遐迄落吼，咱拖时间啥物卖啊，安尼紧就好啊吼，系啊，然后食就好啊，伊是5个人客，300就好啊，来300块，哦，紧就好啊，春节了毋免搁介绍300了，来包过，来300最后2个啥？其实我只有加啊济钱嘛吼，我想迄家生我就破，我嘛无想要搁留，右手边个一个拢我加过，最后一个300块，我大甲报销一下无。最后一个300我报销一下，马家的真正好食，300块1份就好啊，300块。哦，真正的真正比土腿鱼好食哦。人古早人会讲这个话绝对袂好笑。是啊，马家有在就加做土腿，系啊，咱袂敢骗。伊啊就是品质有介遐啦，唔知我就加做土腿鱼，对不？来，来迄个。难怪很多人会说马家跟土锅是一样的。来迄个啊，这吼，我先介绍这个好无？有人想要食这个无？有人想要食这个牛排无？想要食牛排啦，你头我讲，这当用尽量烘的吼，足好食足软的吼。想要食的人加，我免就一先招800。我真正生活全部人加买甲厚好无？吼，好有信用的物件，唔免卖足济，唔免讲1份卖足济啦。吼，颠倒人加买一寡，我互伊尝鲜者食着，恁过来较实在。唔免500块，唔免互你加400。嘿，这牛排，吼，先价钱先价好无？200了，来200块了，唔免花伤济200好来。200块了，200了，来200了。这200外口半地你又买袂着，吼，200了，来包括200块了。来一个。两个哦，这人你讲的脸大了吧？这足侪人去卖啦，这也无啥物好去做吼，这无啥物其他的，这真侪人去卖。200块要试食，你食一顿食食了啊，200块尔。有啊吼，都有吼，好来试试。烘的吼，暗时下面无着，那西餐啊，那猛切啦，哦，那猛切啦吼。啊，这剩一寡我是甲卖掉吼，这人咧讲的迄个边蒜吼，边蒜这菜只收卖1斤200八，客家死的卖到300几块，这种正边蒜咯吼，正边蒜，我无你卖鱿鱼，我讲足济个，你来帮我买以后走，我无你卖个，好来，玻璃迄个梅糖啊摕个，来，好啦，来，想要食迄个，想要食迄个雪鱼的人客，我免500，免400，是另外你拼钱，300块，来300块，300了，300块了吼，300块，300了啊，300块了。来300了好，300块了。来300块，300了好，300块了。来300，我给你几个？我3个。3个好无？300了，来收账，平讲。来反正这互你收。来，我给我这全部拢我伊啊，安尼300起，来300，来这拢互你，300好，快就好了。这拢来300，谢谢，来结束了吼，我答应这些还有鱼哦，然后你先去聊无？我先送你先去聊。我叫你先去聊，你要看伊要啥物物件先去聊。伊的鲑鱼几块？哦，下。下一段。鲑鱼几块？安尼啊，伊写安尼啊。好，我叫你先去处理。伊的鲑鱼是25块嘛？唔爱当到你人加送1包。都都剩下的虾嘞125嘞，乘以25，加送1包。又在傻笑了，又在傻笑了。土腿22块啊。啊，伊的迄个佛跳墙6包了。哎。啊，麻油鸡嘞，地道鸡嘞，地道鸡几包？迄无，迄是解迄就6包啊，1200嘛。解啥物6包？咱无迄地道鸡，咱是迄种的。嘿。啊，6包，迄麻油鸡啊。啊。我还免什么安尼啦。麻油啊，叫虾麻油。那算迄落拉了嘛？我笑你了。够3了。减脂吗？你2斤我要食3斤，点的好无？面包虾，面包虾，面包虾客我花哦。好啊好啊，我分。来，哇这蘑菇乱呢，来美女啦，这蘑菇乱美女，美女啦，我甲你送好啊，吼，我甲你送啊看，炒鱼啊，鱼有啥物鱼啊要爱啥？够3。面包虾是把我挂几？够3。对，够3。对。啊，够啥？这2种俩。美女。
145了啊，现在后边卖什么？145了，哎，后边卖什么？好不好？打退。OK， 小可代志，小可代志，你145就好，反正小可代志。来，迄个反正伊的物件你拢用起来，拢啊搁加起来。你莫迄个，反正你要甲服务，你要甲摸伊的车顶哦。啊，来145来，来面包车来，啊，我一档交一堆。我一档交。给我，拢好给我，拢好给我，来暂时给我。然后，反正你要甲用我哦，我一档给啊。我走了啊，美女，来，美女，这个送给你的。好啊，感谢啊，我有甲你特别优待，后边买双人来去掉，还佫甲你优待咧，哦，感谢你，谢你，来，谢谢。来，你甲摸过，反正你摸，大你都唔免摸，你用摸落啊，你伫遐落啊，你甲伊讲你车伫对落啊，来。啊，上面讲面包虾。啊，行啊，来，这面包虾哦，这做好食哦，这粉薄的，啊，然后虾啊大只哦，唔免500，唔免400，餐厅你食的物件，办桌你用的物件300了，来300上面食300块了，来300了，靠呀，我下晚要搬了，来，包括我这情况我随便搬我袂记啊，300上面食，一盒300，2盒卖你300，买袂着，1包搁送你来300了。1包2包3包你300块了，来300个要食面包虾哦，300块。买好多。哦，你摸伊了。好，我这个钱。好，我对哦，你啊，来300。大家都一箱一箱的买。真甜拢好食，气炸锅买档，300个有要食无？300块，拢有啊吼，有人食袂了要试食无？100了，你买买过，你买100块试食看嘛，来包过。还有两个。好，再你吃啦，我袂甲你骗啦，系啦，你若无食，我嘛无爱卖你100啦，对吧？我若袂了要甲你骗，我嘛无爱卖你100，因为要骗了骗到这300、500，对吧？嘿，袂甲你骗，100你试食，来好食物件你试食，100个要爱无？